3伏天如期而至。随着地表层热量的逐渐累积，我们仿佛置身于一个巨大的蒸笼中。消暑已经成为我们日常生活的主要内容之一。如今的我们可以躲在房间里吹空调来避暑，那么在古代，人们又是如何在热浪中度过炎热的夏季呢？3伏酷暑最是磨人，古人虽无空调电扇，却深谙心静则身凉的智慧。夏天的山里就像一把遮阳伞，不但能抵挡炙热，还能带来一份清凉安慰。半山之上，草屋一间，远处青山连绵，碧空如洗，窗外举松求枝，凉风习习。文人雅士正襟危坐于窗前，看天，看云，看书，浓荫中流淌的不仅是凉意，更是超脱物外的精神境界。山下的湖面平静似镜，任清风穿堂而过，这般以肉抵暑的潇洒，倒比裹着防晒衣还自在3分。古人消夏，不是在山上，就是在上山的路上，骑着驴和牛，携着家眷和书童，令人怦然心动的避暑山庄已近在眼前。担着酒的挑夫，穿着短衫的车夫，遛着狗的妇人，在这个难熬的季节里，每个人却在大自然中找到了慰藉，并收获了独属于自己的消夏方式。夏日的山林不仅适合独享，更可成为朋友们宴会的圣地。平日里各自繁忙的友人，如今在山林的映衬下，终于卸下了工作的包袱，下棋、闲谈、静思。与其追逐凉风，不如让精神沉静如水。2位童子正挑着担子出来，担子里也许是冰雪甘草汤，也许是凉水荔枝糕。此时若能写几首诗，画一幅画，岂不更为快哉？那些藏在古画里的生活，穿越千年，仍在告诉我们，真正的清凉从来不只是温度计上的数字，而是把日子过成艺术的从容心境。